神发表真理，将生命赐给人类，为拯救人类受尽屈辱痛苦，被时代弃绝。神的爱太大太实在，已深深扎根在我心，有心有灵是人，怎能消极被你伤身心。以往我有小愚昧无知，从未体贴神的心意，虽经上本分没有真理，丝毫不能见证神。今已看见神为拯救人类付出太多太多，我愿竭力追求真理，尽好本分满足神。盼刑罚是神的祝福，使我得着太多，多少次消极软弱，是神话语带领安慰我，多少次失败跌倒，是神话语扶持我站立。熬炼的岁月，神给我的爱太多，我难忘记。接受神审判，我认识了自己的败坏心情，在苦难中我学会了顺服，心情有变化，我已体尝到神为我摆设的宴席都美好，我竟能活出点人样，全是因神的拯救。神的审判刑罚洁净了我，我立志环抱神爱，我能有心认识神，实在是今生最大的福气，是神一步步带领我走上人生光明正道，有幸接受神审判刑罚，是最有价值的事。神的公义圣洁配受赞美，我爱之不够，愿接受神更多的审判，伴随我侍奉神一生。是神的审判拯救了我，是我出了人样，我要永远感谢神，我要爱神到永远，我要爱神到永远。